我几乎有几次是，热泪盈眶，会流下泪来。这个可能你们不太能理解，因为自从80年代以后，东三省、黑龙江省，又特别是我这个生长的地方哈尔滨，我们始终处于一个，经济次发达的那么一种状态，就像我们这个人世间中所表现到的，我们是经历过了，那些的。今年的这个火爆的情况，用网语来说是泼天财富啊，他们的反应很迅速，说地上滑怎么办就扑红毯，说冷怎么办就跟你这个搭建起了那个取暖屋，说大家还觉得看点不够，狐狸也上了，仙鹤也上了，企鹅全都上了，我们东北虎也已经上了。总之，好像看到我们哈尔滨人掏心窝子的那样的待且的一种状态啊，所以也显示出我们哈尔滨人非常可爱的一面。当然，我现在满脑子想的就是可持续的做下去，还需要做哪些方面？我们能不能再把哈尔滨之夏振兴起来？我们能不能跨省把这冬季旅游打通，使它在某种程度一体化？